整个星图的设计让我们的人生朝着不同的阶段前进。紧接着好玩有趣的五宫后面，就到了严肃的六宫领域。如果一个人五宫有很多行星，这个人这辈子的生命设计就会有很多自我展现的机会。简单来说，他们这辈子就会以玩为生命主题。但是如果一个人六宫有很多行星，这个人这辈子就会有很多不得不去做的劳务。六宫工作宫背后到底有多大的影响？让我们今天来好好的聊聊。各位听众大家好，欢迎大家收听韩良露生命占星学院，我是韩良露生命占星学院的廖佩伦。现场还有宋伟翔，大家好；李信怡，大家好；还有 Mouse， 大家好。大家打开自己的星图从上升点开始就是一宫的第一宫的起点。那么每一宫呢都是不同的生活领域，比如说一宫是个人的形象，二宫是金钱那么六宫呢是工作宫与健康宫。六宫要描述的是日常生活中的责任，那么六宫要探索的是个人的小齿轮如何精益求精。当每一个小齿轮都到完美的话呢，它就可以跟别人或者是跟社会的大齿轮合作。那到底六宫是什么呢？我们请宋伟翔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好，我们占星上面讲的第六宫，也就是由天上第六个星座处女座所投射出来的力量。处女座所投射出来的第六宫呢，一般我们会把它称之为工作宫，也有人把它称之为健康宫位。然后实际上它除了代表了我们一般在面对工作环境的时候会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一种办公室的氛围，然后我们会面对什么样的同事，以及我们在面对工作的时候我们服务别人的基本态度。同时呢，它也和我们个人健康的议题其实是息息相关的。那个刚刚宋伟翔讲到一个就是处女座跟第六宫，那我要稍微解释一下这个部分因为呢像以前我们在学宫位的时候大概花最多的时间都会去厘清说比如说什么东西在什么星座跟宫位的差别那因为第六宫是跟处女星座是有关的嘛那么我可以跟听众稍微解释一下。那星座它是一种能量，那么宫位呢，它是一个实际的生活的领域的一个缘分所以说呢，像一个人呢如果说有很多行星落在处女座的话，像我就是有4颗行星落在处女座嘛，所以说呢，我会具有处女座的对于工作有关的这个相关的这种能量。可是呢，我不见得，可是我的所有的处女座的这4颗星都没有落在六宫，所以说呢，我并没有做那种六宫的这种跟日常生活的责任有关的事情所以说一个人他有很多的星，比如说像是在处女座，他也可能落在任何的地方他就去追求那个宫位相关的领域。那可是呢，你今天呢比如说你今天一个人狮子座好了，狮子座就比较天真，比较直率然后比较爱玩可是呢，今天一个人太阳、水星、金星都在狮子，那他就落在六宫的话，那他就代表说呢，这个人还是会有很多六宫的工作缘分，只是他是用太阳狮子、水星狮子、金星狮子这种很欢乐的方式来去展现他的那个六的那个太阳六宫、水星六宫、金星六宫的能量。所以说呢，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看到差别了。宫位之所以重要，你看每次提到宫位就要再度的提醒大家，如果你还没有去申请出生证明的话，请赶快去申请你的出生证明因为六宫它就是一个就是因为你有出生证明，你就可以算出你的上升点，然后呢，你的每一个宫位就可以出来了。否则你光看说你的太阳落在什么星座什么是蛮可惜的，因为你还是要看那个宫位你才会去发现说你到底这辈子有什么样的缘分好，那么六宫它是健康宫跟工作宫啦，所以说六宫里面有星的人他都会有很多的日常生活中的责任那大家就想说，那谁没有
日常工作中的责任呢事实上是有差很多的那我有一个很熟的朋友他有几颗星，他2-3颗星在六宫那这个人是太阳天蝎，那太阳天蝎的话呢他太阳跟水星都在六宫那这个人是理发师，所以说你看理发师的话是从早上10点钟到晚上10点钟，上班时间是很长的那我多年来观察他就每天就是回到家以后呢，就大概打1个小时电动就睡觉嘛，然后其他早上起来呢就一定要那个睡到上班前的什么半个小时才起来，然后慌慌张张去上班所以说这个就是他的工作模式。可是像我们其他人他是因为太阳在六宫，所以他有这种非常长时间的上班的能力。虽然他的太阳是在天蝎，天蝎也许并不是以这种上班而来见长可是因为他的太阳在六宫，他的水星也在六宫所以说他会有很多的这种长时间的在工作上去服务的这种状况。对，那所以说呢，你看那个你的六宫里面如果说有行星跟没有行星的话呢，它就会有你对于工作这件事情是不是有很多的缘分。对，我现在要讲的是缘分这件事情因为很多人我觉得这件事有点那个就是说那个很多人会误以为说你一个宫位里面有星你就是很喜欢做那件事情比如说2宫有星的人就喜欢赚钱8宫有星的人喜欢收账，因为我上礼拜上那个8宫有星嘛那结果呢就有一个同学他就说我哪有喜欢收账那个我最讨厌跟别人收账了。那我就说那你做什么行业呢？他是在银行里面的放款部所以说我就说这超准的吧，就是你明明就已经在做银行，而且你还在做放款，所以你一天到晚都在跟人家收钱，然后你跟他说，然后你就说我一点都不喜欢收账，那可是人家也不喜欢收账可是你就是有这个缘分去收账嘛，对不对所以说呢那同样的那我们说六宫里面有星的人他都会有很多的时间是就是他会把他生命中的24小时我们一般人可能8小时待在办公室嘛，对不对？那像我那个朋友太阳在六宫的人，他一天就起码是12个小时到14个小时，因为他们做美发的话每个月要开会做教育训练他就可能说一天有15个小时都待在公司里面。那这个我一开始认识他的时候，我就会想说哇，这个蛮抓狂的，因为像我们这种脆弱的出版界虽然说我们这个文弱书生虽然常常会号称说自己常常在工作，事实上可是我们上班的密度很低我们就常常在开会或者是在放空可是他们做这种美发的话是非常多的时间都是投入在那个地方。所以说你假如说六宫里面有星的话，你一定会在某一个程度上呢花很多的时间，而且你也会有很多的缘分是让你去做长时间的工作。好啦，那我们在那个六宫里面有星，最辛苦的当然是土星落在六宫嘛，对不对那我们现场里面呢有苦主来信宇。不能讲最辛苦，其实应该每一颗星，我记得韩老师曾经说过六宫最好是不要有星星进去，因为就算木星进去也没有那么好。对对，就是比方说木星进六宫的人，他在挑工作的时候，他就会选择说要让他有面子，然后就是说让他有一定的社会地位的工作，所以他不会随随便便的去屈就他觉得可能不够好或者是不够高尚的工作。而且因为我们讲说六宫它基本上也跟健康有关系，所以木星进六宫就会有木星相关的疾病必须要去注意，所以才会说最好是六宫不要有星星。我以前有一个同事他六宫就是木星嘛，然后呢他就就是说他反正他就是一个很会做畅销书的一个编辑那所以说你看这是木星六宫，那他就是我记得有一次就是全台湾的出版大倒退，其实我们每年都在倒退，可是那一年反正就是比较严重那年遇到那个金融海啸，那结果呢他的那个书他内线的书还逆势上涨，那所以说呢老板就跟他说你好厉害就是今年大家都后退，你还逆势上涨
那我们明年呢你们这个部门呢，就我把你们的那个业绩设那个130%好不好？所以可是因为就太有面子，因为那个老板是表扬他嘛，对不对？他就变成因为被老板表扬，所以他明年就要做更多的书。所以说这个日积月累，当然，可是他很荣耀啊。可是日积月累，他当然就会做到什么肝生病啊，什么等等啊。所以就是六宫有星星的人就会比较辛苦，就是这个样子。那基本上六宫有行星的人都会重视，他们在态度上都是重视工作，只是说他们的工作方式会各不相同。比如说像我是土星在六宫嘛，其实我觉得以前我还在当上班族的时候，我觉得加班是很正常的事情，而且我有说过，因为我是做周刊，所以基本上一个礼拜加2天班是基本起跳，我也从来不会觉得这有什么问题。但是我觉得毕竟就是说土星在六宫会有个问题，就是说因为土星耐力又比较好，所以它会形成慢性疲劳，它可能不会觉得说真的很明显的不舒服或是很明显的病耻感，它因为它忍耐度又比较好，所以等到就是说可能它的慢性疲劳发作的时候，那个状况就会比较严重，而且会让当事人吓一跳。因为我曾经就是有一个吓一跳经验，就是在我精心策划要去日本北海道玩2个礼拜的时候，要出发的前一天晚上，然后我大吐特吐，然后我一直在想说我是吃到什么不对的东西，然后整个人非常的虚弱。可是因为隔天飞机是一大早的，所以我还是觉得那我就先去对，因为医院也还没有开，没有办法去看任何医生，然后我就想啊，机场好像有医务室，我去医务室看好了，然后我就一大早就提早出门，然后去医务室，然后医务室的医生看了我以后，然后大概反正量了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就跟我说你过劳然后就跟我说你现在的状况应该是要留下来，然后好好的打一瓶点滴这样会恢复的比较好，可是因为你的飞机快要飞了，那我开药给你，你就好好的吃药这样子。然后我就好，然后就带着他的药，他给我的药去了北海道。然后基本上我到了日本的前3天都是处于一种昏迷的状态因为他给你的药就是要你睡觉，就是要让你休息啊对，所以就是我自己身为土星在六宫人，对我觉得最惨痛或者是说最重大的教训就在这边。那我觉得我的状况相对还好，是因为毕竟我自己是土木180，对，所以土星并不能够，并不会完全的发挥它的。对，因为如果大家图上有180的这种对立相位的时候，就会发现其实自己常常是处在一种2选1的状态，跷跷板。对，就是一下子是完全的木星状态，一下子是完全的土星状态。但是90度的人可能他就会在这2种纠结，他会很难选，或者是选不出来。可是180就很容易，他就一下子跑到土星，一下子跑到木星。所以我觉得我的土星给我的压力，可能有工作狂的人自己都不觉得是对有或者是我觉得给我的压力没有那么大，就是我常常会跑到木星那边，而且我又是上升人马嘛，所以就是我跑到木星那边是很自然的。但是当我真的过度集中在土星这边的时候，的确那个过劳或者是慢性疲劳的状况就会出现。对，因为我觉得六宫有星的人就是那个就不是有一个不是有那个励志的话嘛，就是可是对六宫有星的人就每天叫醒我的不是梦想是闹钟。因为六宫它就是会，六宫里面有星的人他都会遵循一种跟闹钟有关的这种逻辑去过日子因为他会有那个几点，就早上几点一定要起床，然后早上什么时候要做什么样的事情那么尤其像是土星六宫的人因为他的生活，因为土星它是一个现实的规范现实的准则，所以当它落在一个六宫这种工作宫，所以我们在去理解六宫工作宫的时候，你要想到说其实它不只是工作，它是我们每一天要定时要去做的劳务。比如说你早上起床你要刷牙嘛，对啊，那当然你可以不刷，那这样的话你就可能是海王星六宫就是说对，就是说你早上你一定会要刷牙，然后几点要起床，然后呢有起床以后要做什么事情然后几点进公司要打卡，然后呢回到家以后要洗澡洗头等等还有晚上要洗碗，然后要浇花那这些事情其实都是劳务。那为什么刚才提到说那个土星六宫的人会特别的辛苦？其实也不是特别辛苦，只是说他辛苦的方式是用那种土星的方式嘛。因为土星就是每一件事情一定要是
很扎实的、很确实的去做，就有一种完美主义的对倾向。对啊对啊，我有被说过，可是老实对说，就跟你讲，当事人都不会觉对都不会得自己觉得是这个样子的。对，我刚想到说，信宜说那个什么早上去什么去机场啊挂点滴啊什么这个去机场检查，然后人家说要挂点滴，这也是如果不是土星六宫的人哈，他可能就会想说，那算了，我就在台湾养病或者什么。可是土星六宫的人呢，连这种事情也非常的要求扎实哦，一定要对，就是说我已经计划好了，所以我非去不可，然后就会有这种很严谨，应该说是很严谨的方式哦。所以你看他连生病都生得很严谨，而且你看这个生病生得多严谨，土星六宫的人生病呢哈，也是。你看他也没有说在你请假之前，他就在你请假去旅行的前，就是一个前一晚啊，前一晚，对不对？我没有请假，那时候我已经在当 freelancer， 后来我有觉得说，可能就是当 freelancer 刚开始自己接案子，然后不像说你上班，你至少还有固定的上下班时间。其实自己接案子很容易，就是工作时间过长，或者是而且那时候要出国之前要把手上的案子都就是整理好结束交给客户嘛，对啊，不可能拖2个礼拜等我回来再交啊。对啊，所以说你看，就是说你看这个刚信宜讲的，完全就是每一环节都是土星六宫的思维，包括说对，你要知道很多人呢，就是我有遇到过这种客户，就是他人都已经去哪哦，以前我们译者最喜欢这样子了，就是什么译不出来啊，什么这样子啊，然后先交一半那就算了，那就先交什么一半，根本就是第一章都没译完就跑去吴哥窟。然后呢，就说什么天高皇帝远，你说的是作者还是译者？译者，然后呢就跑去什么吴哥窟啊，然后呢那个就作者也是，作者就装病，然后呢作者最喜欢装病，我要去京都找个地方住2个月。对对，然后那个译者的话跑去吴哥窟哈，然后呢说收讯不良什么，然后呢一直在脸书发说我现在到哪里玩，然后收讯不良个鬼，然后呢对，然后呢这个对，还有呢什么这个有啦，然后什么祖母过世的，有朋友嘛哈，就是他祖母过世了无数遍，为什么呢？因为反正祖母过世总是可以拿来讲，我又没有说我祖母昨天过世，所以就是祖母对可是这种就不是六宫有星的人的思维，因为六宫有星，那尤其像是土星六宫的话，他会很确定的说，我现在要出国玩，那之前我一定要把东西交给你。所以大家有没有发现说，像信宜这个例子，就是说他其实工作已经过度了，可是他身体一直撑到去北海道的前一晚，然后才爆炸。那对，所以这个就是你看他这个也是一个很闹钟的一个很精准的闹钟的思维嘛，就是说我就算是这样子，我也一定要这样子。所以说呢，真的就是说，每次我在看图啊，或者是在帮大家上课啊。看到那个六宫里面有新的同学我都觉得非常的对辛苦了各位。可是我一定要平反一下，土六真的不是最辛苦的，其实我觉得冥六最辛苦。对啊，冥王星在六宫，因为我们刚刚有讲，就是工作跟健康本来就是息息相关的嘛，你工作过度，你就会影响你的健康。然后工作跟健康都是必须要持之以恒去照顾的事情嘛。那像冥王星六宫的话，因为冥王星通常是跟癌症或者是说一些疾病是比较有关系，所以如果说在六宫又有克相的话，就是可能会比我们土星在六宫过劳的状况会更严重，更需要去注意。而且因为刚好最近有看到一个冥王星在六宫的人，其实他比我还年轻，他才40多，然后在工作上也是，就是他是在一个很大的企业集团工作，然后在里面算是 top sales 等级的，可是就是因为生病的关系，不得不提早退休。那他就是冥王星在六宫，然后我跟他聊天，他也跟我讲，因为冥王星在六宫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土六还蛮逆来顺受的，可是冥王星跟权势的压制是有关系的。那他是 top sales， 但是他并不想接主管，所以就是反正他都是一直保持在业绩很好的状况。那当然就是有一些主管就会，而且他又天王星在六宫，所以他就觉得我就照我的方式，然后把我的业绩做得这么好，那你上面的主管就不要来啰嗦，不要来管我。那但是有的主管他不会容许他下面的人这个样子啊，他就碰到一个主管就是
就是跟他就是很不合这样子，然后他就因为那个主管而调了分公司，就是他可能原本是假设他是在信义门市好了，然后因为那个主管是那个门市的主管跟他不合，那他就自己请调到比较冷门的门市，比如说北投门市，类似这样的概念，结果没有，就是为了避开那个跟他不合的主管，但是他业绩还是这样做得很好，结果后来那个主管高升，变成他们整个业务处的副总，所以他还是躲不掉他这样子，所以就是这种就是跟权势对抗，或者是说被权势压制的这种状况，在冥王星六宫的人身上是很容易出现的。对，那我稍微拉回来一下哦，就说那个就熟悉我们的听众大概都已经很熟悉这个概念，可是呢，我觉得每次我都讲一讲，因为这个实在太有趣了哦。就说我们有10颗主要的行星嘛。日月水金火都是你个人的一个个性的一部分，所以说呢，日月水金火的话呢，是你自己可以感受得到的。所以说你比如说你日月水金火落在六宫的话，你会发现说你是自己有那个意愿，当然跟你喜不喜欢是没有关系的，可是你自己就会很习惯。比如说我的朋友水星在六宫嘛，他就很习惯的，因为理发师嘛。就是会人家帮人家修个刘海，也可以跟人家聊2个小时啊。那回到家就无言，这样子就没有话可以说。这种就是水星六宫，就是说日月水星火落在任何的宫位都是你感觉得到的啊。你的确在这个宫位里面，你本来就有这样的驱动力去做。可是木土天海冥就不一样了。那木土是社会星，所以刚庆怡说他土星六宫其实不是特别辛苦的原因是土星就是社会的责任嘛，所以说你会有一个社会性的这种责任跟叫做责任感去做好这些事情那而且也不会有那个就是反正一定要就是应该是说就会一定要把这件事情做完。可是冥王星不同的是，因为冥王星是一种权力欲跟那个比较强的爱恨所以你看刚才他比较他的朋友冥王星六宫。跟他的土星六宫就不一样啦，土星六宫只是很有责任感要把它做完，可是冥王星六宫呢，他的那种比较激烈的爱恨他有一点点像冥王星也是一个以被害妄想症出名的，就是说他不是真的在做那个冥王星六宫的听众，因为马上就写信来抗议说我哪有，对，就不是，可是他不是真的被害妄想症，而是他是运用一种类似被害妄想症的方式去面对他的工作，还有面对他的职场，还有面对他的同事，所以说变成说，对啊，你看你那个朋友搞不好他的跟那个上司处不来，搞不好也不是真的处不来，只是他觉得说我就是跟他处不来，我就是不要看到你，对不对？那如果是土星六宫的话，早就认命了。所以说这个就是所以说从六宫里面去看你的职场生活这个是蛮重要的。所以各位六宫有心的听众朋友们呢，真是辛苦你啦。好，那我们接下来呢要来介绍我们这个月的新书就是我们就很高兴，然后我们这一季呢出了占星职场手册那我们刚才呢我们公司的老板之一呢有过来跟我们说这本书卖得蛮好的那我也觉得很高兴那我先介绍一下占星职场手册这本书到底在讲什么在现代生活中，工作恐怕是每个人最关心的议题，主要原因是在于现代人的工作时间都很长，即使下了班，脑袋里面想的也常常都是工作。在占星职场手册中，我们选出了几个跟工作相关的重要议题，包含了水星、智神星、木星与土星，以及六宫的工作舞台，还有10宫的事业舞台。在六宫与10宫的职场互动中，我们可以学到社会责任对生活的重要。从水星与智神星中，我们可以看出个人思考模式跟职场的沟通模式会有的差异再从木星跟土星中，我们可以借由木星的社会资源而春风得意，又可以从土星的现实中找到人生之锚。那整个星图的设计呢，可以让我们的人生朝着不同的阶段不断的向前进。好，我们请Mouse讲一下说我们这次的那个占星职场手册那个观察到的一些现象因为我们这本是占星职场手册嘛，那上一本是占星财富手册，对，然后我最近就是发了一些公关书，也问了一下大家的反应。我觉得蛮妙的是说，
刚才讲就是我周围的朋友看起来比较理性，所以他们对于说啊靠占星可以发财，他们觉得不可思议，或者是拒绝相信。好，但是职场本来就有道理，本来就对。但是职场本来就有各式各样，比如说你去坊间去看到很多什么如何与猪头同事相处啊，对啊，如何治你的猪头老板啊，这种我觉得大家其实很想在职场中找到一个就是对平衡点哦，所以透过占星去理解这件事情，大家的反应是还蛮好的。我自己觉得这件事情就是对啊，延伸到刚刚佩伦在讲的，就是这本书卖的还不错，我觉得可能跟这个也有关系。我觉得理解逻辑上面，对。但是这个回头问题就来了，就是说我们的占星财富手册应该不是单纯说看占星书看怎么发财嘛，对不对？对。其实占星财富手册它是在帮大家建立一个逻辑，就是有钱这件事情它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第一个就是说你跟钱的缘分，钱会不会进来？第二个你怎么去花钱？第三个你怎么留住钱？其实这些都是息息相关的。那透过占星财富手册，你可以更清楚的去分辨说你对钱的态度，你怎么花钱，你怎么存钱，那你跟钱的缘分是在哪个方位，或者是强跟弱，是帮你理清这些关系。所以比如说我们说一个人有钱，你怎么界定一个人有钱？就是比如说今天我手上拿到1000块，然后Mouse手上拿到100块，看起来好像我比较有钱，对不对？可是我拿到1000块，我花掉1200，可是Mouse拿到100块，但是他把90块存下来，穷过穷开心。对，所以就结论来讲，其实 Mouse 比我有钱太多了，因为我还负债200块，但是 Mouse 有90块的存款，所以占星财富手册是在帮大家了解这件事情，并不是钱进来就有钱，而是你怎么花钱，你怎么存钱，会影响到最后你手头的钱。对对，而且我觉得占星财富手册它比较有我自己觉得很喜欢的地方，就是说它把你所有的那个财富的关于财富的这个正向思考的观念都有召唤过来哦。它当然是不只是说28宫的2宫是讲个人赚钱嘛，它8宫是讲他人的募资啊之外呢那我们有很多的篇幅在讲木星啊。那木星的话就是它不只是金钱，它也包括你的社会的名望，也包括你的学历，也包括你的人脉啊那我相信很多，那尤其是年轻的朋友们在追求财富的这件事情上面就常常会忽略了说那个，比如说我的学历跟我的社会名声，还有我的人脉是这样，而困在说我现在好像没有钱这样子那事实上呢，你其实去透过说比如说你去看占星财富手册，你研究了一下你的木星去了解说其实我好像是在某一个地方我可以得到我的社会资源，我可以得到我的名声，然后呢事实上呢，或者是说我应该要在什么地方去多考一些证照那这些其实也可以都回馈到说将来你的财富的基础那当然啦，你就是透过28宫，你也可以做一个有为有守的一个财务的规划所以说那个占星财富，因为我现在想到说 Mouse 的朋友跟我的朋友是另外2个极端，你知道吗？就是 Mouse 的朋友就很理性，我们这样刻板印象，可是就也不一定啦。对，但是刻板印象，对，如果就是有在对，就是反正就是我们就是物以类聚，我们就先以刻板印象这样来讲好了。就是 Mouse 的朋友觉得说那个占星就是说靠着看占星书就要发财来致富，或者是这个是不合理的。我有另外一票朋友就是完全相反，就完全是以灵性，对，就是每天都那个灵性充满，非常的 spiritual 然后呢就视钱如粪土觉得说呢，就是说钱这么重要，然后每天生活过得非常的糟糕然后过着这种完全没有金钱概念的生活那我觉得我们这2票的朋友应该加起来除以2嘛，就是说因为像我们这一票，我们就是尤其我就是不管是文人或者是灵性界的人如果说太没有金钱，我以为你要说灵界的朋友，灵界的朋友，对灵界的朋友好，就是灵界的朋友就真的不需要钱了对，那就是说灵性圈的朋友或者是像我认识的有蛮多的那个非常注重那个文艺文圈的那个太不注重钱
这个是有问题的，因为我们现在活在社会上嘛，所以说呢，你其实呢，我们的金钱啊，是我们活在世界上一个蛮重要的一个基础啊，所以说你至少要有一个基本的经济能力，然后你再来追求那个精神的那个丰收，其实这个是蛮重要的哦，对啊，所以说这个。那我相信我们的听众可能也会有这样子的极端的摆荡，对，所以说这个是要提醒大家啦。所以说这是占星财富手册啊。那占星职场手册呢，就是那因为我就蛮觉得工作其实对每个人都蛮重要的，而且呢，工作呢它会牵扯到说你这个人的 routine， 其实六宫就是 routine 之宫啊，所以你每一个人都有很多的 routine， 那你应该说，如果说大家可以借由说你的六宫有没有什么星啊，去检视说我这些 routine 到底有什么意义。其实我一直在觉得说教占星学看星图最大的一个意义就是说你去深入的了解，比如说像信仪是土星六宫嘛，那就去理解说，第一个先去理解说土星六宫有什么样的操作型的状况，然后再去想说，那我既然土星在六宫，那我应该要做什么事情啊？然后呢？然后这件事情的背后到底有什么深刻的宇宙这辈子要我去学的功课啊？那如果说能够做到这样的话，那就真的是对，就是非常的对，值得敬佩啊。好，那么我常觉得啦六宫有很多星的人都很辛苦哦。那么可是我有遇到一个状况可能要请宋伟祥来回答一下这个状况，就是呢我有遇到过有一些家庭主妇对，是六宫有很多新的家庭主妇，因为那个我们在刚开始学占星的时候，因为我们讲六宫是工作宫，这个基本上没有问题，可是大家就会一直以为说，那就是上班族啊，这个基本上也没有问题。可是其实像信仪也不是上班族，对不对？可是信仪的土星在六宫，那我有遇到说一些家庭主妇，可是他的土星在六宫，那这样的话他们会有什么样的生活状况？其实虽然大家都讲六宫是工作宫可是我们如果要讲就是有点狭隘，更精微的含义的话，它其实是一个服务的宫位这个服务的宫位包括了我们如何利用六宫的力量拿出来服务社会、服务家庭，甚至于服务自己的身体，而且这一种服务是以一种劳务或者是机械性的定时、定点、定量，这样子的一种作为来呈现出来的。然后所以说我们假如说把这个六宫的精微的含义理解的话，我们就可以明白为什么有很多含辛茹苦一边当妈妈，然后一边又努力操持家务的那一些家庭主妇，他们会有很多的行星在六宫。尤其是六宫，我们刚才讲说是由处女座所投射的宫位，处女座其实在某一些含义上面，它有一种不平等性，这种不平等性是有一种下服务上这样子的一种态度。然后通常我们都知道家庭主妇，尤其是大家假如去看去年那个韩国的电影叫做什么82年的金智英，是不是？就是在讲，对不起，就是在讲一个突然没有 echo， 就是我甚至于不确定我讲的这个电影名字是不是对的，反正他基本上就在讲一个韩国的一个女生，她原来在职场工作，结了婚了以后放弃了工作，成为家庭主妇，结果从此以后她就开始觉得自己似乎被这个社会所抛弃，有一事无成的这样子的一种感觉那假如说六宫星星比较多的人，他不管是在人格特质上面，或者是在一般对外的时候，他也会呈现出两种完全不同的极端的态度，要不然他就是呈现出一种真正的谦虚，要不然他就会形成一种在面对外面世界的一种卑微感，这种也是很容易在很多家庭主妇面对社会的时候，面对外面的人的眼光，在陈述我在做什么事情的时候，会有的这样子的一种感受。对对，刚宋伟祥讲的那个是82年生的金智英，没错嘛，对，没错， okay. 对啊，是郑由美演的。对，因为其实呢，六宫它是一个，就是我刚刚说了，它就是一个 routine， 你每天有什么样的既定的行程那你要去怎么样去安排既定行程。所以说六宫有星的人他基本上就是他是生活是很固定的，他会有一些，那当然上班族的生活很固定，可是如果说他今天是一个金智英的话
那他也会有每天很固定的，早上要起床啊，然后要怎么样相夫教子啊，然后礼拜几要洗衣服啊，对不对？因为我知道有的家庭主妇是这些都是有非常明确的 schedule 去排定，然后它有个最佳化，因为六宫啊，它这个宫位的它的核心意涵啊是要追求最高的效率，那包括了工作的效率、生活的效率、身体健康的效率，还有那个就是他的就是他人生的效率啊，所以说他会有各式各样效率的那种追求啊。好，那可是呢，六宫有星的人啊，他们都会是一个比较好的上班族。那其中我们说家庭主妇，我们如果说把操持家务当成一种工作的话啊，那也会包括家庭主妇嘛啊，他们都是会有种很认真啊，然后花很多长时间在工作的人哈。除了天王星跟海王星在六宫除外，那因为天王星在六宫的人哈，他就会外表看起来哈是不太像是他是一个努力工作的人，因为天王星跟海王星这两颗星呢啊，天王星是不守常规嘛，不按牌理出牌啊，那海王星是梦想与幻灭啊，所以说这两颗行星呢落在六宫的话，这个人的他在六宫的这种工作领域啊，就会跟一般的人不太一样。那我们请茂斯讲一下，因为茂斯的天宫我也有出国前会进医院的经验，所以我要来没有，但我应该不是过劳了，但是我其实天王星绝对不是过劳，对，讲得好，对我自己有调试机制。天王星通常是暴冲过度，对，我会瞬间暴冲。我应该是说，我常会在工作跟拼命出国中间，出去玩之间找到一个很恐怖的平衡。那就不叫平衡，那叫不平衡。天王星以不平衡见长，自己觉得自以为平衡，但是旁边的人都这叫做太阳宝瓶式的平衡，就是不平衡。对。那但是我觉得，就像刚刚讲，天王是一个比较开创性的，对，比较挑战，甚至而且天王还打破常规，对，所以其实我的出国对我来说，出国旅游跟出国工作这两件事情是混在一起的，因为有的人是工作归工，出国我就是把电话都断掉，什么都切掉，然后我就是跑到南洋的一个小岛，就是过自己的生活。可是比如说我去一趟日本，可能一边谈生意，然后一边顺便去泡温泉，然后顺便看泡温泉这件事可以拿来做成另外一个生意之类的。对，对，可能就是所以就是佩伦刚刚讲的，照理说六宫有星应该是一个很努力的上班族，对，但是我没有不努力，只是看起来好像没有那么努力。对，事实上是啊，因为我觉得这个刚才讲这个就可以对照刚刚信怡讲的，就是那个刚刚茂斯说呢，茂斯是天王星在六宫，他就说他休假的时候就没有休假归休假这件事。那谁有休假归休假的？就土星六宫。对，我出国之前，我会发信给所有的客户，跟他们说我几号到几号出国休假，所以我没有办法回 mail， 也没有办法就是回电话。那他们要找我，就是我几号以后会回国，那时候再找我。我出国前会发信给同事或者是合作的 partner 说，我几号到几号出国，但是你们不用担心，我日本会收，线上还是找得到我。对。而且我还蛮严格的，我连那个手机我都会把它设成，因为 Apple 有一个常用联络电话嘛。那我的常用联络电话里面只有家人而已，所以我就会把它设到那个模式，所以就算是勿扰模式。不是勿扰，勿扰就什么都不接。可是说就是除了核心电话以外，对，那其他，所以你说工作上的就是可能来往的人就没有办法，就是反正他打进来也不会通啊。对，所以你看土星六宫的，你看我们说六宫就好像是一个闹钟，对不对啊？那土星六宫就是一个非常死硬的闹钟。就是他休假的时候也要非常的死硬，可是大家不要，因为我们今天刚好在讲休假，可是事实上大家不想看说李信怡啊，在休假之前那也是很死命的要把那些任务给完成啊。那相较之下，天王星六宫就非常的有弹性，对，写不完报价没关系。带着在飞机上写，简报写不完，晚上在饭店再把它写完。对，所以说你看，所以说天王星六宫哈，它也有一个特色，就是说呢，天王星在六宫，就是说六宫有星的人，他通常会照着一个 schedule， 比如说像我刚刚说那个朋友啊，
太阳水星在六宫的话，它就是一定是早上10点钟一定要打卡。然后呢，就是说当然啊，有时候打得到，有时候打不到，打不到就罚钱嘛。他说常常是他们店里的罚钱王，可是他还是会做这种事。除了天王星、海王星六宫之外，因为天王星跟海王星呢，它不太有办法打到那个卡，而且呢，最重要的是他们没有意愿去打那个卡。所以你会发现说，天王星啦、海王星六宫的人哦，他如果去一个必须要求打卡的公司的话呢，我也不会说他们会觉得痛苦因为他从头到尾就不会觉得打卡是一件必要的事情，所以他几乎他是会不去打那个卡，他基本上藐视那个字，对，他基本上是藐视那个打。我以前有遇到过耶，就是说我以前有个同事，我在日商公司上班的时候，可是后来他就做不久，因为日商公司真的很看重打卡，可是他就想说，反正呢，我打卡一次那个没有到，我就已经没有全勤了。那是上公司打卡全勤有2000块，就是说那个他反正他从一开始他第一天他就是没有拿到那2000块，他就是剩下28天他就29天他就摆烂嘛，就是说他就反正就没有拿到，而且其实那个你又不是旷职，你就只是迟到嘛，所以他就打定主意要整个月都迟到，这种也是天王星六宫会有的一个思维，对。可是他们不是就是天王星六宫、海王星六宫，他们还是会很有工作的缘分，或者是跟组织的缘分。对。然后只是说我们看他们好像就是非常的不按牌理出牌，或者是非常的散漫。可是我觉得他们基本上还是重视工作这件事情。因为我有个朋友他是海王星在六宫。就是因为他是我的朋友，所以我们在聊天的时候，你听他讲工作的事情，会知道说他有多么重视工作，或者是说多么在意工作。但是就是因为我们也有一些工作上面间接的往来，你听到别人讲，他会觉得这个人蛮散漫的，所以就是对，看你是他的同事呢。还是对，但是绝对不会说他是海王星六宫，他就觉得工作完全可以摆烂，或者是说他完全不想工作，只想当个什么靠爸族、靠妈族，绝对不会是这样子。貌似讲一下你多么热爱你的工作吧。我没有，应该不能说热爱啦。我觉得应该是说，像刚刚讲的嘛，对我来说，没有信宜讲的那个所谓的上班归上班，下班归下班这件事情。你今天好，比如说晚上11点，我可能还在想说，明天那个提案我可能怎么样，对，或者是下礼拜某一个客户，或者看到一个东西就很兴奋打给客户说，对，我在日本看到一个什么东西，我觉得你们应该要参考一下。对，就是当然这种，我觉得对我个人来说，那当然就是我可能自己有自己的游戏规则，或自己如鱼得水。但是这件事对于你的员工跟你的家人来说，不是一件好事。对，这次我在这个就是要继续。就是推我们的职场手册，因为刚刚这一段就在我们书里面有写就是说呢就是我们书里面有写到一段就是说你有一个同事是土星六宫的话，你会觉得很辛苦，因为那个土星六宫的同事呢会紧盯着进度，然后随时提醒你，因为土星六宫的人很怕他的同事耽误他，所以说呢他不但自律甚严，他也会对其他的同事做出相应的要求所以说呢你今天呢好，你隔壁的同事是你土星六宫的话，你会觉得蛮辛苦，因为呢那个同事从来不迟到，然后呢从来就是不会去做什么，就是说反正该做的他一定做完，而且他不会忘记交报表等等然后他也会要求你，如果说你们两个一起合作的话，土星六宫一定会盯紧你的进度他是不会退让的，这是土星六宫。那当然你会觉得很辛苦，可是你如果隔壁的同事是天王星六宫的话，你会更辛苦，因为天王星六宫会不按牌理出牌，然后什么半夜2、3点他忽然那个心血来潮就传一大篇，然后跟你说这个东西什么很棒什么我们可以做然后呢也有可能说土星六宫的那个工作模式是不改变的，就是他已经决定说这次我们要怎么做，他就会照着土星的方式去按部就班的把它执行完。可是天王星六宫常常在改变，他做到一半说这个不好，那我们改个新的，然后呢好大家就忍受就好，改一个新的，然后呢做到一半就说可是我想到一个什么东西做得更好，然后就重新去改变。所以我现在我对面刚好坐2个人，一个是土星六宫，又是天王星六宫所以其实职场生活六宫对职场生活是
真的是非常的有影响啊。那所以说呢，那当然啦，如果说你有办法去找到你隔壁同事的那个出生时间的话，你就可以定出他六宫有没有星啊，那这个会非常的有趣啊。那另外一定这个听众们啊，还有就是我们的书的读者一定会马上紧接要问一个问题了，那六宫没有星的人怎么办？宋伟祥，你六宫有没有星？不算有星，可是有一个虚点叫南交点，那就好，那个虚点不算。那你六宫没有星的人，那你是怎么样过你的生活呢？我基本上我觉得没有星星在六宫的话，你就比较不会把注意力放在那个上面。我们刚才讲到六宫和服务意识有关，不管是服务自己还是服务他人、服务社会。所以说，在大部分的时候，我也有感受到自己欠缺服务意识这件事情，尤其是以前在职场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有的时候呢，像举例来说，除了那个平常上班之外呢，老板可能偶尔也会想要去，就是大家一起社交一下。然后我就很不喜欢参与这一种所谓的任何办公室相关的活动。然后甚至于进办公室这件事情，我也在那个时候认为只不过就是要让我过日子赚一份薪水这样子的感觉，所以在某个程度上我还是会用一种很有效率的方式来完成，可是那种效率其实是为了偷懒。对。然后呢，等到我终于有一天可以脱离那种朝九晚五的生活，然后我就完全从此以后不再回头，一点完全都不留恋。然后可是就算是我现在没有在办公室里面过生活，我还是有日常生活里面需要服务自己，需要服务身边家人的这样子的一个机会，我也可以感觉到我在这个部分的那一种想做的时候就去做，不想做的时候就算了。这样子的状况。对，因为你六宫里面有星的话，你会因为它已经有一颗星卡在你六宫里面了嘛，所以说你随时随地，那其他就是你都会把这件事情留在你心中啊。因为你看我们的那个本命星图是受行运而启动，对不对？可是那你月亮走得这么快啊，所以你月亮3不5时就会扫过你六宫，那你六宫里面有星的话，你就会很快就被月亮启动嘛。那像那个刚刚伟强讲那个下班以后去应酬那我就觉得这件事有点有趣因为有的人真的是可以下班以后去应酬比如说他金星在六宫嘛他就会觉得说下班以后去应酬好好因为那个下班以后呢去应酬的话就可以认识很多的人脉啊，或者是我跟这个同事喝杯酒明天呢进办公室他就会对我好一点所以说所以说的确是会有人像我以前我这样讲好像有点过分可是就是我以前在做教科书的时候，我们常常会有晚上要去陪作者那个应酬吃东西的时候，我那时候就想说那这样的话你要报加班费，所以我都报加班费后来就被指点说你报加班费你不能把这个跟作者后来那个之后你们去喝咖啡什么都报加班费，这样有点过分了所以我也是六宫没有星的人所以说所以你看你从你的六宫有没有星呢你就会发现说这个人对于那个一个你的工作职场生活他有什么样的态度那我在最后再讲一个议题就是说那个其实我们的那个星图中的宫位它是有联动关系的，所以说呢在我们的那个星图中呢2、6、10这3个宫位他们互相会如果在平均的就是说你宫位的状态是比较平均的状态之下呢2、6、10这3个宫位会互相成120度的和谐相所以也就是说呢你这3个宫位的话他们是本身就是互相帮助的2宫是金钱宫，6宫是工作宫，那6宫就是你的 daily job 嘛那10宫是你的事业舞台那这3个宫位呢它是互相联动，那这个也很容易理解你今天呢如果是你一个2宫有很多星的人，那你的6宫就是一个工作之宫，那如果说你6宫本来是没有星的话，可是我们都会遇到行运进6宫嘛这就是我们要提醒大家的事情就是各位听众呢，如果说你6宫没有星的话，也不要急着放弃这本书，因为你这辈子你一定会遇到那个行运进6宫的时候，那行运有星进你的6宫的话呢，你就会发现比如说太阳好了，太阳行运太阳进一个宫位，
你就会在那一段时间里面特别差不多1个月吧你会发现说你每一年会有1个月你会特别的关注你的工作跟健康这就是行运太阳进6宫的时候。那假设说你本来2宫中有星的话，那你就会发现说这个2宫有星人很喜欢赚钱，那当行运经过他的6宫的时候，他就会发现说他透过2宫喜欢赚钱的这件事去加强了他的那个工作的纪律那如果说一个人是10宫有星，像我是10宫有很多星的人那我就是不喜欢工作，可是我喜欢出名因为10宫是社会舞台嘛，所以说我就会利用行运进6宫的时候呢，把握那个时候去好好的工作，然后利用这个工作呢，去让我的10宫的事业舞台得以展现所以说这个是6宫，因为很多初学者呢，在学6宫跟10宫的时候呢，会有一些困惑，就是说，不是都是工作吗？那事实上是不太一样的那只要是你6宫有星的人呢，你会很注重这种日常的生活的工作。可是如果是像我是10宫有星，6宫没有星的话呢，我就是每天不喜欢工作，可是喜欢亮在台上让大家看说廖老师又来上课了什么，然后我就觉得好高兴大家众望所归好，那么关于6宫的议题那大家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呢？其实刚才佩伦讲到2宫、6宫、10宫的关系，我在这边可以补充一个我之前看过的一个电影那个电影基本上是在讲一个男主角专门负责帮不同的公司来解雇员工的然后它里面就有讲好像是叫《新南飞行日志》对，它里面就有乔治克洛尼的然后它里面就有讲到有一个片段，就是当乔治克鲁尼要去解雇其中的一个员工的时候，那个员工就非常的伤心，就在那边有点甚至于诅咒问候乔治克鲁尼他的家人。就想到这个时候，乔治克鲁尼呢反而就问这个员工说：“我看到你的那个履历说你曾经在法国巴黎的蓝带那个学院里面学过厨艺。”然后呢，你后来为什么放弃？那这个人就说，当然就是因为工作所以他没有办法再把自己的志向再继续。然后乔治克洛尼就问他说：“你难道没有想过，就是说从你这样子在这个学院毕业以后，你就放弃了这个理想？你现在终于有一个机会，可以把你人生的志向跟理想重新再捡起来，然后重新在这个上面然后为自己而奋斗。”然后你为什么不去做一下这个尝试？然后那个人就开始整个脸色就变得有点破涕为笑的这种状况。像我们的人生志向是10宫然后我们一辈子在为别人为社会为家庭做牛做马这一个就是6宫所以他在这一个电影里面的这个场景就是用这一个人的这一个10宫的理想志向来转移他6宫的哀怨。对，因为6宫它就是我们刚刚讲嘛，6宫它是一个做牛做马之宫所以说呢，我们从宋伟祥这个逻辑这个观点，我们也可以来去理解嘛，就是说你今天一个是6宫没有星的人的话，那你可能是没有那么甘愿于做牛做马然后呢，可是像是你其他的宫位，比如说像我10宫很多星，其实6宫的做牛做马是对我是很有帮助的所以说我们应该要去学习的是这件事。可是呢，对于6宫中有很多星的人他们的这一辈子已经花了很多时间在做牛做马了这个时候呢，透过比较深的占星的逻辑，那你要去好好的去思考说，那的确我这辈子要花很多时间在6宫的工作上面，那我要如何让我自己的工作让我觉得我的工作是有价值的，然后我更愿意去投入，然后也可以去理想的调试我的工作，不要过劳，然后在理想跟现实中可以得到平衡。这就是我们学习6宫的最重要的道理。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到这边结束，谢谢大家，拜拜。拜拜。拜拜。